新时代新征程波澜壮阔，台湾各政党团体和个人都有发光出彩的机会。台湾各界有识之士应与大陆同胞同心同行，共同铸就国家统一、民族复兴的宏伟蓝图。2022年6月，第二届携手圆梦两岸同胞交流研讨活动在北京雁栖湖畔举办，与会嘉宾发言思想深刻，见解透彻，饱含深情，打动人心。活动达成8项共识，反映了两岸同胞的共同心声。2021年，岛内有19个支持统一的政党团体参与携手圆梦活动，2022年增加到了27个。真诚交流，凝聚共识，规模不断扩大。这场别开生面的活动，也是2022年大陆与台湾有识之士开展交流对话的缩影。两岸的事是两岸同胞的家里事，当然也应该由家里人商量着办。2022年，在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的基础上，大陆同台湾有关政党、团体和代表性人士开展了形式多样、内容丰富的交流对话。这些交流活动对巩固两岸关系共同政治基础、加强两岸交流合作、深化两岸融合发展意义深远。在交流对话中，越来越多的台湾同胞深刻认识到，祖国统一是大势所趋、大义所在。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，以和平方式实现统一，对两岸同胞和全民族最有利。所当成者事也，不可失者时也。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进程不可逆转，实现祖国完全统一的大事浩浩荡荡，两岸同胞共同发展的历史机遇千载难逢，不容错过。中华民族好，台湾同胞才会好；中华民族强，台湾同胞才会强。新时代新征程波澜壮阔，台湾各政党团体和个人都有发光出彩的机会。台湾各界有识之士应该明是非、观大势、识大义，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，各展所长，和衷共济，与大陆同胞一道铸就国家统一、民族复兴的宏伟蓝图。